片搭上特制火锅汤头，海鲜痛风锅通通有。艺人 Kid 林柏生副业主打高级肉品和新鲜海鲜，本人时不时现身宣传，让不少粉丝追捧。不过野人火锅综合店却无预警撤出收摊。实际回到收摊的这家综合火锅店，店名招牌早已改头换面。不过根据了解，这家业者在三月初早已接下店面。就连续三个都是火锅。这里还那那个好像开好几次都是开火锅店。这里我这生意是不错啊，当然那里我就不知道。安全站在这附近。这家分店2021年在疫情间开幕，开在火锅店一级战区，当时被外界认为勇气可嘉。而根据了解，因为疫情日营收仅3000块。记者致电 Key 的经纪人，他解释，单纯因为综合店加盟者合约到期，2月底结束营业，其他5间分店营运正常，但是 Key 的火锅店不。是第一次上新闻版面。2022年2月，野人火锅新竹店爆出和牛边角料争议，艺人经营副业挑战不小，不少人都面临收摊局面。这个就是我们的设计，看到没有？陶晶莹、李李仁、麻辣烫品牌辣杯杯和合伙人对簿公堂，去年8月巧巧结束营业。炎亚纶的手摇饮品牌茶明在播，和杨秀慧的干拌面品牌也都在去年熄灯。看来艺人想靠副业多点收入并不简单。民视新闻叶伟翔、龚海新闻报道。